前段时间，最高人民法院出台的一个所谓社保新规，在整个互联网上掀起了滔天巨浪。规定很简单，从9月1号开始，所有用人单位，无论你和员工有什么私下协议，哪怕员工自己写保证书说不要，也必须为员工足额缴纳社保。这被定性为强制性义务，一经举报必败诉，败诉必赔偿。表面上看，这似乎是保护劳动者的好事，给福利上了个司法保障。但凡对中共统治下的社会有基本体感的人，都会嗅到一股浓烈的不安气息。为什么？因为这项政策以及近期一系列看似毫无关联的社会事件，共同指向了一个令人不寒而栗的结论：统治的底层逻辑正在发生根本性的善变。它已经不再是过去30年所熟悉的那个以经济发展换取合法性的发展型威权，而是蜕变为一个纯粹为了自身生存而不惜吞噬社会、榨干经济的生存型掠夺模式。这个转变的深层原因在于一个被7只饕餮巨兽掏空了的巨大财政窟窿。这7个吞金兽是什么？第一个是无休止的基建投资，那些富丽堂皇的高铁站、一眼望不到头的机场，还有那些为了 GDP 而反复修建的公路，这些钱都沉淀在了钢筋水泥里，短期内无法变现。第二个是庞大的房地产库存，无数的烂尾楼、空置的房产套牢了天量的资金。第三个是疯狂的对外援助和投资，尤其是一带一路。过去10年，这个项目投进去了近1万亿美元，比瑞士1年的 GDP 都高。结果换来了什么？换来了斯里兰卡一个99年租期的港口，换来了黑山共和国一条每公里造价是欧洲3倍却毫无用处的高速公路，换来了厄瓜多尔一座建在活火山边上、投产2年就裂了7000多道缝的大坝。第四个巨兽是天文数字的维稳经费，从遍布街角的摄像头到庞大的网格员队伍，再到层层加码的安检，这些开支已经可以和军费相提并论，甚至在很多地方早已超过了军费。第五个是军费本身，为了维持国际上的安全假象和对内的威慑，这笔开支只增不减。第六个是居民储蓄，大量的钱趴在银行里不敢消费，变成了死钱。而第七个也是贯穿所有环节的，就是腐败。从基建工程到对外援助，每一个环节都成了权力寻租和资本外逃的管道。这7只饕餮巨兽吞噬了改革开放积累的财富。现在，当经济下行，财政收入锐减，这些窟窿再也捂不住了。社保基金的枯竭只是其中最先爆开的一个雷。所以，强制社保的真正目的，就是用国家的强制力，把最后一点流动性从民间抽干，注入到国家这个濒临枯竭的财政水库里。这套逻辑的运行，客观上会淘汰掉一大批没有背景、纯靠市场生存的小微企业，从而完成一种变相的供给侧改革。当遍地的小饭馆都倒闭了，剩下的就是大型连锁餐饮集团，他们更容易被控制，税收也更容易被监管。当然，以后能吃到的恐怕就只剩下预制菜了。这是一种典型的饮鸩止渴。为了保住政府的运转，为了维持那个庞大的官僚和维稳机器，不惜以摧毁整个市场经济的毛细血管为代价。这种竭泽而渔的掠夺模式制造出普遍的社会痛苦和经济凋敝时，政权的第二根支柱就必须被无限加固，那就是暴力维稳。如果说财政掠夺是政权生存的钱袋子，那么维稳就是它的刀把子。这两者互为表里，缺一不可。经济越是下行，民怨越是沸腾，刀把子就必须越锋利越无情。上海那个中产家庭的悲剧，就是这把刀锋利程度最骇人的展示。一个11岁的女孩，因为被老师无端指责考试作弊，不堪受辱跳楼身亡。这在任何一个正常社会，都是一桩需要学校、教育部门深刻反思、安抚家属、追究责任的悲剧。但在当今的大陆，它被迅速地、毫无人性地转化成了一个维稳事件。父亲想讨个说法，被控制起来，音信全无。母亲在网上呼吁，深夜直接被不明身份的人绑架，扔到崇明岛的黑监狱里关了半个多月，与流氓地痞为伍。当地派出所的警察两手一摊，说这是上面的有关部门干的，他们管不了。这个家庭拥有上千万的房产，孩子上的是重点学校，妥妥的城市精英。但当灾难降临，他们会发现
自己和乡下的一个普通农民，在国家机器的铁蹄之下没有任何区别。这意味着，一旦你被这个系统判定为不稳定因素，你就不再是一个拥有权利的公民，甚至不再是一个人，你只是一个需要被处理的问题。你的财富、你的社会地位、你的学识，在国家暴力机器面前一钱不值。就连李克强的夫人在丈夫李启死后想讨个说法，得到的回复也是冷冰冰的一句：国家的利益高于一切。一个前总理的家人尚且如此，何况是普通百姓？这套维稳逻辑的运行成本是极其高昂的，遍布城市乡村的摄像头，无处不在的网格员，层层加码的安检，这些都需要天文数字的资金来维持，而这些钱最终还是要从老百姓身上管。四川那个烂尾楼盘，号称是政府重点项目，省政府亲自站台，结果7000多户业主的血汗钱打了水漂。业主们去维权，得到的不是解决方案，而是警察的暴力殴打。你看，一个完美的闭环就形成了，政府默许甚至联合开发商骗钱，把民众的财富收割一空。当民众发现被骗，试图反抗时，政府在动用被这些钱喂养的暴力机器，把他们镇压下去。苏州大学那位周永坤教授，仅仅因为在微博上问了一句93阅兵花了多少钱，就被解除一切职务，立案侦查，刑事拘留。据台湾国安官员的分析，一次阅兵的总开销可能超过360亿元人民币。这笔钱如果用在民生上，能填补多少社保的窟窿，能救助多少烂尾楼的业主？但当局宁愿把这笔钱花在一场几个小时的政治表演上，也不愿意投入到真正需要的地方。这场表演的目的，对内是煽动民族主义情绪，巩固基本盘的认同感，对外则是展示肌肉，营造一种虚假的强大。为什么当局会如此恐惧周教授的提问？因为这类账目根本经不起推敲，这标志着连提出问题的权利都已经被彻底剥夺。整个社会正在变成一个不允许有任何杂音的高压锅。这种内外逻辑的撕裂，在“一带一路”项目上体现得淋漓尽致。在国内，老百姓因为强制社保而生活愈发艰难，企业因为负担沉重而纷纷倒闭。在国外，却豪掷万亿美金去援助那些腐败、落后甚至根本不打算还钱的国家。这哪里是经济援助？这分明是拿民众的血汗钱去收买那些朝不保夕的独裁者在联合国的一张选票，去实现那个虚无缥缈的重塑国际秩序的幻梦。大陆的贷款利率远高于世界银行等国际金融机构，还款期限也更短，条件苛刻。而且中国大陆的贷款审批似乎完全不考虑项目的可行性和经济回报，这就为腐败和浪费大开方便之门。很多国家的腐败政客乐于接受这种贷款，因为可以从中大捞油水，至于还不还得上，那是子孙后代的事。黑山共和国借了10亿美元，修了一条41公里的无用高速公路，每公里造价是欧洲平均水平的3倍，直接拖垮了国家经济。斯里兰卡借了100多亿美元，建了一个毫无用处的莲花塔，最终因为还不上债，被迫将汉班托塔港99年的经营权移交给了中共。国际社会将此称为债务陷阱外交，认为这是故意设下陷阱，以便在对方违约时侵占其矿产、港口等战略资源。这实际上构成了一种经济殖民模式。当这些国家陷入债务危机，又不得不发放巨额的救助性贷款，与其说是救这些国家，不如说是救自己的国有银行，防止他们因为大规模坏账而倒闭。这就像黑社会放高利贷，不怕你穷，就怕你还得起。你还不起，正好可以用你的身家性命来抵债。当一个政权对外只算政治账，对内只靠掠夺和镇压来维持生存时，整个社会的信任基石就会彻底崩塌。这种崩塌不仅仅是民众对政府的不信任，更是人与人之间乃至制度与制度之间信任的全面瓦解。其结果就是整个社会开始出现一种系统性的、荒诞化的溃败。辽宁的职业学院居然开设了一个沐浴专业，号称入学即入职，专门培养搓澡工。这听起来像个笑话，但背后是深刻的悲哀。它说明高等教育已经彻底放弃了育人的本质，沦为了单纯解决就业率指标的工具。当大学毕业生找不到工作，只能去科班学习搓澡时，
整个教育体系的尊严和价值就已经荡然无存。这种制度性的失信，最终会传导到每一个社会末梢。为什么年轻人宁愿躺平，也不愿意去交那个强制的社保？因为他们打心底里不相信这个系统。他们亲眼看到自己交上去的钱，转眼就可能被地方政府挪去填了窟窿。他们也算得清楚，按照现在的平均死亡年龄，绝大多数男性根本活不到领回本金的那一天。这已经不是保险，而是一种赤裸裸的单身税和生存税。所以，当国家强制要求你为自己的未来投资时，你只能选择用啃老来应对眼下的生存危机。这又恰好达成了另一个隐秘的目的——盘活储蓄。中国超过一半的存款掌握在60岁以上的老人手里。这群人是出了名的不爱消费，但现在他们的子女因为强制社保和失业，收入锐减，活不下去了，只能回家啃老。于是，老人银行里那些死钱就被迫通过代际转移的方式重新进入了流通领域。你看，多么高明的设计，用一个政策同时解决了财政窟窿和内需不振两大难题，代价只是牺牲掉整整一代年轻人的未来和希望。当信任不复存在，法治就成了一纸空文。那位律师在视频里欲哭无泪地控诉，一个曾经辉煌的市场是如何被地方政府用尽一切违法手段，公然与民争利，最终抢走、毁掉的。他的委托人几次想自杀，他自己也心痛无比。他最后说，问题的根结在于没有法治。这句话说对了一半，更准确地说，是法治被工具化了。法律不再是维护社会公义的准绳，而是当权者用来实现自己目标的工具。当他们需要你发展经济时，可以给你各种政策优惠；当他们需要你的钱时，可以出台一个司法解释，让你所有的规避行为都变成非法。当你试图用法律来保护自己时，他们可以直接动用不受任何法律约束的暴力机器，让你人间蒸发。我们今天所目睹的一切，从宏观经济政策的急转弯，到中产家庭的瞬间崩塌，再到社会百态的种种荒诞，其背后贯穿着一条清晰的主线：一个失去了终极价值和道德底线的政权，在面临生存危机时，必然会选择最野蛮、最原始的掠夺和压迫手段。他已经不再试图去做大蛋糕，而是琢磨着如何更高效地分掉蛋糕，甚至是砸烂蛋糕。中国这片土地的历史总是在一个个循环中轮回。晚明的崇祯皇帝为了支撑辽东的战事，不断地向民间加征三饷，最终逼出了李自成。清朝末年，为了支付巨额的战争赔款和维持摇摇欲坠的统治，清政府疯狂地向民间搜刮，甚至不惜出卖铁路路权，最终引爆了保路运动，敲响了王朝的丧钟。历史的剧本何其相似！当一个政权将其自身的生存凌驾于国家、社会和人民的福祉之上时，他就已经主动放弃了其统治的合法性。他所有的挣扎，无论看起来多么强大，多么不可一世，都只是在加速自身的灭亡。今天，北京当局为了自保，正在不顾一切地拔掉社会机体上所有的输血管，却忘记了，当社会这个母体因为失血过多而死亡时，寄生于其上的它又焉能独活？我们正在见证的，已经不是简单的经济衰退或者社会问题，这是一场文明的溃败，一场失控的、加速坠向深渊的崩塌。